大家好，我是股市永胜。今天的大盘收盘的时候跌掉了109点，很多人都在想，到底这个盘呢又发生了什么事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这个盘在今天又会大跌超过100点？我呢要告诉各位，其实大盘指数呢跟个股的操作它应该是两回事。如果你买的是联发科，如果你买的是鸿海，如果你买的是台积电，那很显然大盘指数的波动呢绝对会跟这些股票息息相关。可是有些股票王良跟各位说过，他们是在长线的低档，或者呢他们具有转机性，甚至于呢他们对于整个大盘指数呢的全指呢一点影响都没有，也就是说相关性相当的低。那这表示什么？这表示有些股票其实它可以不用跟大盘指数联动，它不会跟大盘同步。今天大盘收盘的时候跌掉了超过100点，我的会员手上有一只股票在今天呢拉到涨停板，而且呢还创下了近期的新高，而且我让所有买的人都赚。而且我告诉各位哦，这一档股票我呢不是只有带一个会员去买，也不是只有带两个会员去买，我呢是带我所有的会员呢通通都下去买。或许有些人会以为，股票如果要涨停板，是不是呢要用会员的力量去拉，是不是呢要用爆牌的力量呢把股票给拱上去？我跟各位说，王良不必。今天这一档股票涨停板，我呢在盘中呢一张都没有下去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之前就已经带会员买好了。那王良之前怎么买？我曾经在节目当中公开操作，让大家知道，让大家知道我俩跟别的股票老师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。或许我所买的股票不见得马上涨上去，不见得马上涨停板，可是我跟各位说，我俩是定价让会员去买，对不对？而且是在开盘之前就定价让会员去低接，也就是说你把价格定在那里，自然而然的就会成交，你不用去追也不用去抢。今天大盘跌了超过100点，对不对？我俩会员手上的中环拉到了涨停板锁起来。今天大盘大跌了超过100点，我俩会员手上的中环拉到了涨停板，而且锁起来。今天是5月3号，我俩哪一天带会员去买中环，你们还有印象吗？我俩是在跌下来之后带会员去买的，对不对？我跟各位说过，我们不见得每一档股票都能够去买在最低点，可是如果能够买在次低点，我相信一样能够赚钱。也许我俩买完了之后呢，股票没有立刻大涨，可是今天涨到了 6.57，从 5.93 到 6.57， 那相当于呢一档59块的股票涨到了65块7，对不对？我们让所有买的人都赚。今天是5月3号，我记得哦，我要买中环的前一天，我还在节目当中呢先跟各位说，再来我要买两只股票，一档呢股价在50块附近，对不对？那档股票是谁？今天同样大涨，那档股票叫做银证。还有一档股票呢是低价转机股，在20块以内，对不对？而且我跟各位说，这两只股票我都会在开盘之前定价让会员呢下去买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做我想要去做的事，我买我想要买的股票。我俩之所以会定价让会员买股票，是希望会员呢能够轻轻松松的从市场当中去赚到钱，不用急急忙忙的一定要去追，不用急急忙忙的一定要去抢。好的股票呢就算是跌，我们把它给买起来，你在之后呢同样会有赚钱的机会，对不对？请大家看下去，这个是在4月24号8点58分，我们的会员就能够收到，而且是全部的会员。中环呢定在6块钱买进，定在6块钱买进。那我定在6块钱买进，
在开盘之前定在6块，如果开出来是开在 5.9 毛3，我请问各位，成交在哪里？你们知不知道会成交在哪里？当然是成交在开盘价，对不对？所以一开盘呢，因为开盘的价格比我定的价格还要更低，也就是说一开盘呢，全部都成交，全部都成交，而且那一天中环买完了之后，股票并没有大涨。如果那一天股票大涨，说不定呢，你们还不会留下什么印象。为什么？因为每一个股票老师每天都在讲他们今天买了什么股票，然后呢，今天涨停板，今天大涨，对不对？我俩买中环的那一天，说真的，如果要拿中环出来比赛，看谁比较会收会员，我告诉各位，那一天我俩一定是最后一名，对不对？可是如果要比赛，谁能够让会员赚的最多？我告诉各位，今天大盘跌掉104点，我们没有去追，我们没有去抢，我们匆匆融融的定在6块钱下去买，开在 5.93， 全部都成交，对不对？今天呢，股票来到了涨停板 6.57。 什么样的操作才是你们要的？你知不知道现在我俩心里在想什么？我跟各位说，我很想要帮助投资朋友，所以我必须要有计划，我必须要有策略，我必须要去找到能够呢，不只涨一天，也不只涨两天，可以涨一段时间的股票，对不对？我必须呢，要让会员真的能够去买到股票，能够顺利的去成交。那你们再看下去，当初我在买中环的前一天，是不是有告诉过各位，我会在开盘之前下去买股票？我现在告诉你，明天在开盘之前，我俩同样有股票想要下去买，我同样呢会把标的，会把价格呢给定出来，就像我买中环，就像我买银证一样。如果你想要，我欢迎你来跟着我做，因为我呢心里所想的是，如果现在大盘跌下来，一定呢有一些好股票被杀低，对不对？而这个机会，我们在开盘之前呢，就要把它给掌握住。这就是我俩所想的，而且我想要做的，我告诉各位，我认为呢，很有可能会有一个大波段，我俩会持续的追踪。就像呢，我俩买完中环之后，如果你以为它天天都在涨，那你就错了。它有时候涨，它有时候跌。它今天涨停板，今天大涨没有错，但是在这之前呢，我告诉各位，我俩是不是经常在节目当中告诉过你，即便中环股票拉回，我照样看好，对不对？你们再看下去，4月24号开盘之前8点58分通知会员买进中环，当天开盘价开在 5.93， 虽然最低呢还有来到多少 5.88，真的，我成交的就是 5.93， 没有错。而且我那一天哦，我还准备了银证的资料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我有去买银证，我还准备了中环，告诉过各位，它会受惠于全球的第三大光碟片厂印度的 MBI 破产停工，所以今年1月开始就调涨了光碟片的报价。那至于其他的题材，我告诉各位哦，你现在在网络上去找一找，一定会找到更多。为什么？因为那里涨停板，对不对？可是我请问你，那有意义吗？你们再看下去，我俩买完的隔一天，中环呢涨到了 6.3， 然后就拉回了，然后就拉回了。所以为什么你们对我印象比较深？是因为股票一买完就涨停板吗？还是股票跌下来，我俩告诉你，我照样看好。我能告诉你，我照样认为中环会涨，对不对？再来呢，你们看到中环涨到了 6.1， 再来今天呢 6.57 涨停板。我能在买股票的那一天，我跟各位说过，当时股票还在跌，它还在跌，对不对？这个市场有哪一个人可以在股票跌的时候看出一间公司它会涨，看出一间公司它会飙，
而且买完的股票在今天大盘跌掉了100点的时候，它也能够涨停板。我相信除了王良之外，没有第二个人办得到，对不对？谁应该是你们跟他做股票的股票老师？谁应该是你们该追随的股票老师？我连为什么下去买中环，买哪里，定什么价，都讲得清清楚楚。大家成交的价格，通通都在这里，没有一个会高于 5.93， 因为开出来就是 5.93， 对不对？只有可能买得更便宜，不可能呢会买得更贵。再来，涨上去之后呢，它拉回，再来呢，涨到 6.1， 再来呢，今天涨到 6.57。今天涨到了 6.57， 今天的中环创下了王良带会员买完之后的新高，我是不是让所有跟我买中环的人全部都赚钱？那么就算你们这一波错过的中环，我跟各位说，再来我呢在明天同样还有股票要下去买，同样呢我也希望能够在开盘之前就把标的呢送给会员，就拿标的呢通知会员。为什么？因为如果你真的看好一档股票，我告诉各位，你应该呢要有计划，你应该呢要有策略，你应该知道在什么时候什么的价格呢能够把它给买起来，对不对？这个盘跌了100点，也许很多人都在担心那接下来要怎么办。我告诉各位，我们真正该想的是有哪些好股票跟着被杀下去，有哪些好股票接下来可以买，对不对？就像我娘刚刚让你们看到的，我带会员买中环，我问各位，我买的前一天它在涨还是跌？我买的前两天它在涨还是在跌？它都是在跌。可是就算是在跌，我问你，我娘掌握到了机会没有？就算是在跌，我也掌握到机会，对不对？就算是在跌，我娘也带会员下去买。我的会员呢，才能够赚到最大的价差。我会员手上的中环现在全部都是赚钱的。下一个阶段回来，除了中环之外，还有什么样的股票是王良所看好的？就算呢，它不一定大涨，就算它不一定涨停板，就算它拉回，我告诉各位，只要是我看好的，我在节目当中呢，都敢跟大家介绍。如果你想要知道，请你锁定我的节目。在广告过后，我还有更精彩的内容，我们等一下再回来。大家好，我是郑明娟，非凡商业台只要钱长大改版喽，黄金、债券、基金、投资商品最新的资讯，全部都在最专业的理财节目。只要钱长大，掌握第一手的投资趋势，请锁定非凡商业台。只要钱长大。周一至周五上午9点到下午1点半，非凡抢先报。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台商业台，台湾第一个财经电视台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每天看这么多的数字在跳动，经过比较就会有意义。外行在看热闹时，内行的已经在看门道了。钱所衍生出来的食衣住行，
这就是财经。全世界的任何风吹草动所产生的蝴蝶效应，就是我们要告诉你的财经。非凡商业台，周一至周五晚间8点到10点，股市现场，锁定非凡，掌握未来。在明天，我俩准备了一档呢，类似像中环的低价转机股，而且这档股票，我认为哦，在它的背后有一个大主力，这个大主力呢，不是别人，就是中华民国的政府。我认为政府呢会全力的来扶持它。我认为在将来呢，它在台湾产业的重要性呢，绝对会往上大大的提升。可是现在它的股价在哪里？它的股价呢还处在一个长线的低档，但是从底部开始呢，已经展现了一个往上的一个趋势。而这个趋势呢，一旦形成之后，我告诉各位，在短期之内不会改变，所以我们要沿着这个趋势呢，顺势的来往上操作。我找到了一档股票，而且呢，它跟中环一样是低价转机股，而且我打算在明天开盘之前呢，就来带会员下去买，就像中环一样呢，在开盘之前定价去通知股票，通知价位。那么如果真的没办法成交，我也会想办法再去调整一下这个价格，但是我希望尽量让会员呢能够买低一点。如果你看到今天银证拉上去，那你知道我买多少钱吗？如果你看到今天的中环涨停板，你还记得王良当时是怎么买股票的吗？每一档股票是用追的，对不对？所以我告诉你，现在有一档股票就在大家的面前，而且我看它呢就像看中环一样的看好。这档股票能够从底部开始，能够呢来进行一个波段的操作。接下来呢，我能跟大家分享几档其他的目前还在低档，而且呢我也看好的股票，包括呢像1103的佳妮。讲到这个佳妮，我跟各位说，你先看它整个技术面的形态，其实目前呢还处在低档，而且刚刚整理完毕呢，准备要涨的一个状态，对不对？那么佳妮为什么值得看好？我跟各位说，你直接看它的获利数字，它前年的 EPS 只有 0.04， 那去年的 EPS 呢是 1.39， 那去年的 EPS 1.39， 现在的股价呢还不到13块，还不到13块，对不对？那更不要谈它其他的题材，如果未来陆陆续续的发酵，很有可能它在今年的获利呢还能够再超越去年，对不对？那除了佳妮之外，还有一档股票，我跟各位说，这档股票呢是升阳光电。那升阳光电呢，其实哦，这一波的拉回跟整理已经经历了一段相当长的时间，对不对？那今天整体的太阳能确实呢有往上的一个态势存在。那以升阳光电来讲，我告诉你哦，其实它还持有一个相当值钱的哦。他持有什么？他持有中美金 5% 的股权。你们想一想哦，现在中美金多少钱？所以你要用什么样的方式去衡量升阳科的价值？那么除了这一个佳妮跟升阳科之外，前几天我俩带会员买过大成钢，有带会员买过如新，对不对？这两只股票今天都拉回，可是我告诉各位，我照样看好如新，照样看好大成钢。你们再看下去，如新今天拉回到15.6块，大成钢呢是拉回到32.6块。那么针对这个如新，其实这一波的修正它已经是告一段落。那如果讲到这一个大成钢的话，我告诉各位，它今年第一季的获利表现，我认为呢会相当的突出，所以它整个往上的趋势还会延续。那光凭这一点呢，就有很有可能得到法人的青睐，所以法人对于大成钢，我认为目前是在研究，
不是要不要买，而是到底要买多少才够。我认为大成钢会是法人非常看好一档股票，所以就算他们今天拉回，我都认为其实后续呢都还有大涨的可能性。好，那么再来我们再看一看什么样的股票跌下来是王良所看好的。其实在过去的一个礼拜，你们都记得台船曾经呢杀到跌停板，对不对？杀到跌停板的那一天，王良坐在这里把 K 线把走势摊在大家的面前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不是那种因为看到股票跌就认为股票还会继续跌，就认为这是一档烂股票烂公司的人。很多人一定要看到股票涨才以为股票会涨，对不对？一旦看到股票跌呢，就不知道了，就没有想象力了，就认为股票会继续跌，就怕得要命了。你们再看下去，台船4月26号跌停板，那你如何能够去赚到更多的价差？除非呢你敢在跌的时候下去买，对不对？你敢在跌的时候去看好，结果台船一下子从19块4涨到了24块2，然后呢涨到了26块6。那就算今天它又拉回，我跟各位说，确实哦，这几天整个风力发电的族群呢它是相当相当的弱，对不对？所以难免对台船会有一些影响。可是这种影响是长期的还是短期的？如果是短期的，我告诉各位，那其实不用在意，其实呢还要再去掌握它的一个买点，对不对？那讲到这个台船，在昨天的节目当中我也告诉过各位，离岸的风电呢，台船的商机高达3000亿。所以我不会因为说看到股票跌就告诉各位这间公司不好，股票涨多了本来就会有人哦解套他要卖，获利了结他要卖。这几天呢看到其他的风力发电股拉回，也有人想要卖，对不对？所以再来呢它确实会产生震荡，可是有没有人下去接？可是再来呢是不是涨到24涨到了26块6？那今天台船的股票要拉回，那我会认为哦接下来还会有机会。那么看到这里你们一定在想，再来还会有什么样的机会？我要告诉各位，我们应该要怎么买股票，我们应该要怎么做股票。今天大盘跌了100点，对不对？中环呢拉到涨停板锁起来，我让所有购买中环的人全部都赚钱。当你看到股票涨停板的时候，你们想一想，你想要赚到涨停板你该买在哪里？你想要赚到涨停板，我跟各位说，如果你是快要涨停板的时候才去买到股票，有没有意义？这个意义大不大？如果是之前股票跌下来的时候去买，然后今天股票涨停板，这才有意义，对不对？谁愿意带会员去做这种事，这种吃力不讨好的事情？谁愿意去看正在跌的股票，寻找它接下来的机会？我俩有没有去做？而且呢，前一天先跟你们预告，明天开盘之前要买低价转机股，要买一档50块附近的，那是银证，对不对？我们在开盘之前带会员去买，8:58你收到讯息，我俩请会员定在6块钱买进，结果那一天连摸都没摸到6块，开盘是开多少？5.93，所以能够成交在多少？能够成交在5.93。可是成交完之后呢？成交完之后，股票马上就涨停板了吗？还是股票呢？它曾经涨上去，接下来呢拉回啊，这就是重点了。我买在5.93，4月26号跌到5.75。今天有哪一个人买完的股票，它是都不会跌的？买完的股票都一定是立刻拉上去的。买完的股票都是立刻涨停板的，有没有人能够保证说每次买完它都一定涨，每次买完它就一定立刻马上上去？我知道，就算有人敢保证，你们也很清楚那不是真的，对不对？可是你们想一想，为什么今天我的会员中华还能够赚钱？因为就算跌下来我也是看好，我买了5.93，
今天如果真的股价呢拉回的幅度太深，真的呢这个基本面或者技术面有重大的转变，真的该停损，那我也只好认了，对不对？可是我呢不会轻易的放弃，我呢不会被一天两天的震荡呢就给吓出去，对不对？你再看下去，当初股票一拉回，我呢告诉你我看好不变，我呢告诉各位中环仍然是我看好的股票，我没有因为它跌去改变我的想法。而再来呢涨到多少？涨到 6.1， 对不对？再来呢涨到了 6.57 涨停板。当你看到王良是在股票跌下来之后去买，如果今天能够涨停板，今天能够让会员赚钱，那是不是证明了一件事？不用追高我们也能够去买到好股票。我认为这是王良跟很多的股票老师一个非常非常大的差异。所以如果你能够接受王良的做法，你能够认同我的一个理念，我跟各位说，我也很乐意继续带你们去寻找类似中环这样的买点，继续呢带大家去买不用追高也能够赚到钱的，也能够买到的好股票。而且呢当你看到中环从 5.93 上去之后呢震荡，再来呢涨到 6.1， 再来今天 6.57 创新高之后，我跟大家讲接着我还有标的，而且我同样要在明天来告诉我的会员。如果你有兴趣请你把握这个机会，在节目结束之后拿起电话跨出这一步来加入我们操作的行列。祝大家都能够大赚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本公司与所推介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